我那住的挺好的，那下官只能遵命。但下官还有一份礼物，万望郡主您一定笑纳。知道郡主一直研究医术，这是我山东境内流传甚广的金药经，依照此法能够调理身体、修身养性。宫里太医无数，我要是身体不舒服。 自然有太医去调理，这书啊，你还是收回去吧。啊，对对对，那是自然。可这古法秘方流传几百年，非常灵验呢。而且这不仅是卑职，也是我林青州黎民的一份心意。万望郡主您能笑纳。七彩，收下吧。多谢郡主。我也有些乏了，就先回去了。李大人，你也请回吧。啊。 郡主，请。不必了。恭送郡主。什么东西啊？七仔，快点儿！来了，夫人，来了。 都给我烧了，夫人，您别生气，这李耳朵真够坏的，长得一副慈眉善目的，看不出来怎么坏。知人知面不知心啊，他们这帮人都是副丑恶的嘴脸，真讨厌。那您还要他的书？我就是拿回来看看，这什么东西啊？哦，他送这书什么意思啊？让我们好好养生，让我们老爷别多管闲事儿了。我们要是养生的话，来山东干嘛呀？就是，您说。 他想从咱们这儿试探出什么来呀？他是想知道老爷是不是去了济南。啊，那咱们会不会有危险呀？他没那狗胆儿。也是，再说了，还有贺侍卫。子枫呢？不知道啊，我这一天都没看见他人了。夫人，您知道他去哪？行了，赶紧把这脏东西给我拿出去烧了。好，我这就去，您别生气了。